荷包病毒频发，有人一家老小全部感染。近期多地儿童感染呼吸道荷包病毒病例激增，上海儿科就诊人数较9月底上涨约30%。不少低龄儿童因发热、咳嗽、哮喘等症状就医，甚至有孩子住进了 ICU， 家长签下病危通知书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该病毒已出现家庭聚集传播现象，不仅5岁以下儿童是高发人群，家庭成员也可能被感染。专家提醒，呼吸道荷包病毒主要通过飞沫和密切接触传播。如果孩子出现了烦躁、哭闹、精神状态很差、喘息明显、呼吸急促、费力、体温大于38.5度且反复不退等任意情况，需要尽快就医。